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oala， 欢迎来到2022年，亦都欢迎来到新一集的新货推介。我们现在就即刻看看今个星期又翻了什么新货啦。首先车的部分呢，一定要讲的就是大家都期待了很久的 Express XQ XQ10R 1:10 竞赛级中置摩打平路遥控跑车呢，终于到了货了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大家都等到颈都长埋的鬼色限量版高性能美居漂移车呢，也都到了货。鬼色呢，今次是第一次推出漂移车搬运，全架车咧充满咗浮世绘，限量300台嘅咋，而且每一部咧都会有佢独立嘅编号，各位鬼色嘅 fans 咧就要记得买啦。跟住 Q 数咧，今期就翻咗三部 mini 二车 RTR， 分别咧系两部 Chevrolet Camaro Set L 一、一 L 二同埋一部嘅日产 Skyline GTR R34。除此之外咧，佢哋三部咧都分别翻咗佢哋嘅模型版本嘅。零件部分 ，Gear Racing 今期就翻咗 SCX 24嘅车铃，而 Oka 咧就翻咗三款唔同车用嘅锂电池。跟住 Atomic 咧就翻咗 Mini 二 set 漂移车 Servo， 然之后 PN Racing 咧今期佢就翻咗 Mini 二 set 雷曼车尾翼啦。咁跟住然后咧就到 Rush 啦，佢今期咧就翻咗好几款俾1:10平路车用嘅 VR3 橡胶车胎同埋 M 车胎胆，跟住然后 DS Racing 咧佢就翻咗巨量俾1:10漂移车用，跟咗螺丝嘅可调 offset 车铃套装啦。咁今集嘅新货推介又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呢条片咧，就记得俾 like 同 subscribe， 我哋下星期再见啦，拜拜。